最近给大家改照片的时候，发现人物如果没有影子就不真实。今天就来学习一下如何制作真实环境中的人物倒影。我首先给大家找了一个太阳高度影子计算器，我们只需要知道一张照片的大体拍摄位置跟时间、人物的高度，就可以算出影子相对人物的大小了。我们现在需要把这张照片的人物抠出来，放到这张照片上。我们把信息输入到影子高度计算器中，物体高度 1.3， 日期根据照片拍摄时间写，经纬度可以在线查询。东八时区。得出影子长度是 0.83， 0.83除以 1.3 大约是 0.6 多，所以确定影子长度大约是人物高度的一半多一点。先把人物抠出来，点击选择主体，人物就被选中了。更多精细化操作可以看我之前的视频。用移动工具把人物拖动到新图片上，按键盘 Ctrl+T 调出变形，按住 Shift 的同比例调整大小跟位置。现在人物是没有影子的，所以看着有点假。按键盘 Ctrl+J 复制出人物。点击图像调整色相饱和度，把饱和度和明度拉到最低，人物变为黑色。按键盘 Ctrl+T 打开变形，点击右键选择扭曲，会发现人物四周出现控制点。鼠标按住上方中间这个点，往右边移，往哪个方向移动需要看光源的位置。因为照片的拍摄时间接近中午，所以影子应该是接近水平的。通过控制点调整阴影的大小，阴影一定不能超过人物的高度。再把阴影图层移动到人物图层下面，再微调一下阴影的位置，让脚部重合。这边发现脚上的阴影太细了，按键盘 Ctrl+T 右键选择变形，对脚部腿部的阴影进行处理。影子肯定不是纯黑色的，所以把影子图层的不透明度调整为 75%， 就感觉差不多。影子的边缘都不会这么生硬，所以需要模糊处理一下。点击滤镜模糊高斯模糊，半径设置为2。影子还有一个规律，距离人物越远颜色越淡，所以需要加一个渐变。点击阴影图层，再点击创建图层蒙版，然后点击渐变工具，拉出渐变的路径，注意渐变的范围要大一些，要不影子就显示不全了。渐变也不用太明显，能稍微看出来就行。最后把影子图层关闭打开看一下，照片看起来更真实了。当然上面说的只是粗浅的操作，跟真实的影子比还是有很大的差距，但至少比没有看起来好一些。感觉视频内容对你有帮助，就点赞关注支持一下吧。